I'll shake. Hello， 我江江，今天来改这台绝品判断者，看一下它。哦，说错了，绝品反派者哦，是电动车吗？好安静哦。What brings you in today?不去刹车，引擎，引擎已经满了，全满。哦，车灯涂装，哦，他走迷彩路线的。Cool。我是不是先改其他的？我先改其他的好了。主色调换，应该是副色调换白的。应该啊，我先选亮色啊，好吧，亮色。然后装潢，装潢，里面还蛮好看的。哇，四个人坐的。变速箱、车轮、车窗，这台改的东西不多，一下涂装好了。白色，我看一下这个金属啊，金属好看吗？不要，亮金属的银白色。其实这个颜色也不赖，黄色还是橘色、啊。橘色好了，橘色，主色调给它换橘色。Oh my god， 怎么会这么丑？是哪里不对吗？啊，我知道啦，因为涂装的关系吧。车上也没有机枪塔，如果有的话应该 OK 啦。我觉得它不要涂装好了。先这样吧，出去了。哦，下雨了啦！下雨要怎么试车啦？这雨也太大了吧！哦，声音不赖哦！哦哦哦哦哦哦！加速很快哦，哦，喂，不想活吗？居然撞我的新车，还撞！撞我的车！该死！真酸！啊！下雨天太滑了！哎呀，警车！
喝啊。好，那如果喜欢我的影片啊，记得帮我按个大大的喜欢，然后帮我影片多多分享哦，下次再见咯，拜拜。